你明知道我不喜欢 Natalie， 你为什么还请他来工程局帮忙啊？公司的会计走了，我叫他来呢是暂时帮帮我的。是会计走了？会计啊，满街都是了，你只要给钱啊，大把人排队抢着做了，你干嘛还要请他呢？之前的会计跟了我十几年了，要找当然找一个信得过的，那向山是自己人吗 ？OK， 但他不是我的自己人咯，那我不要他在我的视线范围里出现咯。那你可以放心，你都不去店里的，怕什么呢？行了，没事。是你说他信得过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完全信不过的。你知不知道他泄露我们高成绩的商业秘密？你明知道我不喜欢 Natalie， 你为什么还请他来高成绩帮忙啊？公司的会计走了，我叫他来呢是暂时帮帮我的。是会计走了？会计啊，满街都是了，你只要给钱啊，大把人排队抢着做了，你干嘛还要请他呢？之前的会计跟了我十几年了，要找当然找一个信得过的，那向山是自己人吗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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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OK， 但他不是我的自己人咯，那我不要他在我的视线范围里出现咯。那你可以放心，你都不去店里的，怕什么呢？行了，没事。是你说他信得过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完全信不过的。你知不知道他泄露我们高成绩的商业秘密？你明知道我不喜欢 Natalie， 你为什么还请他来高成绩帮忙啊？
公司的会计走了，我叫他来呢是暂时帮帮我的。是会计走了，会计啊满街都是了，你只要给钱啊，大把人排队抢着做了，你干嘛还要请他呢？之前的会计跟了我十几年了，要找当然找一个信得过的，他像是自己人吗？ OK， 但他不是我的自己人咯，那我不要他在我的视线范围里出现咯。那你可以放心，你都不去店里的，怕什么呢？行了，没事。是你说他信得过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完全信不过的。你知不知道他泄露我们高成绩的商业秘密？你明知道我不喜欢 Natalie， 你为什么还请他来高成绩帮忙啊？公司的会计走了，我叫他来呢是暂时帮帮我的。是会计走了，会计啊满街都是了，你只要给钱啊，大把人排队抢着做了，你干嘛还要请他呢？之前的会计跟了我十几年了，要找当然找一个信得过的，他像是自己人吗？ OK， 但他不是我的自己人咯，那我不要他在我的视线范围里出现咯。那你可以放心，你都不去店里的，怕什么呢？行了，没事。是你说他信得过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完全信不过的。你知不知道他泄露我们高成绩的商业秘密？你明知道我不喜欢 Natalie， 你为什么还请他来高成绩帮忙啊？公司的会计走了，我叫他来呢是暂时帮帮我的。是会计走了，会计啊满街都是了，你只要给钱啊，大把人排队抢着做了，你干嘛还要请他呢？之前的会计跟了我十几年了，要找当然找一个信得过的，他像是自己人吗？ OK， 但他不是我的自己人咯，那我不要他在我的视线范围里出现咯。那你可以放心，你都不去店里的，怕什么呢？行了，没事。是你说他信得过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完全信不过的。你知不知道他泄露我们高成绩的商业秘密？你明知道我不喜欢 Natalie， 你为什么还请他来高成绩帮忙啊？公司的会计走了，我叫他来呢是暂时帮帮我的。是会计走了，会计啊满街都是了，你只要给钱啊，大把人排队抢着做了，你干嘛还要请他呢？之前的会计跟了我十几年了，要找当然找一个信得过的，他像是自己人吗？ OK， 但他不是我的自己人咯，那我不要他在我的视线范围里出现咯。那你可以放心，你都不去店里的，怕什么呢？行了，没事。是你说他信得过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完全信不过的。你知不知道他泄露我们高成绩的商业秘密？